你有没有觉得这首歌非常熟悉？没错，这是音乐剧《猫》的经典曲目《Memory》。从第一次听到这首曲目后，我就被深深的震撼了，每一次听都触动心弦。这一次，我终于能有机会现场观看音乐剧《猫》，这也是我第一次在比利时看音乐剧。音乐剧的演出地点是 Palace 12，随着人流，我进入了会场，顺利取到入场券。来看猫的观众特别多，会场中还有专门卖纪念品的摊位，被围得水泄不通。音乐剧分为上下两场，中间有20分钟休息时间。在这20分钟，幸运的观众可以上台与演员合影，留下美好回忆。整场音乐剧差不多2个小时，我看得津津有味。印象最深的还是那首《Memory》，歌曲高潮的那一刻，那种忧伤和凄凉的感觉由内而发，《Great Bell》的酸楚和孤寂感染着全场观众。经典永远是经典，以后有机会我一定要去现场观看更多精彩的音乐剧。